叫看卖，为什么伊会转弯咧？因为到大了后壁遐尔。唔是哦。迄石头是记号吗？啊对哦。啊，看到记号就爱弯了。不对，不对。加有三角吗？而且一路要搭起来石头，一粒是，因为咱地方吼有一寡叫做叫做定峡是定风的迄个塔嘛，吼。因为这个所在，你若讲一片枫叶，你唔知要安怎行时阵，阮就用这个石塔。所以你若拄着石塔，就知影讲，伫遮你还阁顺，哦，迄边遐阁有一个石塔，你就往石塔的方向行。哦，所以讲变做对。看着石塔，你就爱看倒位阁有石塔。位边是哦，是，连一条线。对。因为手作步道就是咱讲的，就是讲咱爱用现地材料去做这个物件。而且伊迄石塔到尾啊，伊会愈贴愈悬。神啊！你都可以行过啊，这个下悬的啦，伊就搁石头搁起，后一个就搁起愈悬。好是讲到一个重点。你有袂讲的重点？重点就是讲咱来选岛，就讲希望游客以后去的时阵，唔好家己乱用石头。